向中游，世间情愁参不透，一缕红线多少白头，青石化作红酥手，泪珠长成相思豆，荒凉一梦谁人独守。看才子窗前泼墨月如钩，踏上佳人红帐品锦绣，谁人风花雪月情意染上眉间红豆。那才子转身一去似水流，花前月下徒留空悠悠，月如酒融化眉间红豆，相遇说还休。只要信了你，我便可天下无敌。心魔失心已无可救药了。云天南，你的死期到了。果然是你，我应该早猜到的。你现在知道也不迟。你这是送死，法力远不如我，我劝你自废法力，回头是岸。你的青云心诀无人能比，我曾经也是青云境的一员，现在让我用青云心诀做个了断吧。当真是凤鸣的孩子，谢谢你还记得我。爹爹，你不要伤害小小。爹爹，青云诀第十层，你到底是谁？师兄，青云境到底有什么秘密？为什么天罡大阵只有掌教才能掌控？他已经练成夺舍之术了。天罡大阵！师兄，好久不见。该死，竟然让那老头子逃走了。你当真是我爹？对，我终于又回来了。
原来当年你是假死。我明白了，以我为饵，引出另一块补天石。你竟然忍心抛下我一个人，还让我背负着血海深仇，带着恨意活到现在，而你就在我身边，却不愿与我相认。你是眼睁睁看着我为这补天石吃尽了苦头，是不是这样？小香，爹假死推你引出补天石，是为了我们父子长生。补天石不属于我，更不属于你。既然如此，那就受死吧。小小，爹再给你一次机会，补天石到底在哪儿？小小，小小，不。为了苍生正道而舍弃你，现在又为了苍生正道让你接受青云镜使命。不，我做不到。不，你必须做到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每次都不愿意听我的意愿？为什么？为父的时日不多了，为父讲的每一句话你都要听清楚，这是每代掌教都必须知晓的秘密。星辰，你我父子一场，如果有缘，你我来世再见，做寻常父子。为父这些年一直在暗中护你周全，为了补天石让你受苦也是无奈，但只有拿到补天石，你我才可长生。补天石已经毁了。你在说气话，补天石可补天亦可补命，乃长生神物，有了它，你我父女才能够永远的在一起，共享天伦。现在已无天可补，便不应存在于世。在李子木那里，对不对？骨肉之情尚如此不堪，更何况男女之爱，我是不会把这种东西给他的。星辰，这些年来看着你因为补天石而无法修炼的痛苦，为父深觉亏欠于你，每每想要补偿你，但却无从下手，转眼就错过了这许多年。如今将掌教之位传于你，将守护苍生的使命交给你，希望你不要记恨我。生死难渡，流之如土，夜深夜难觅归宿。心间的纷乱江湖，唯有待那良人轻抚。此生拨不开的雾，来生魂归何处？只愿与你再偕度。
一段不实的诗篇，有过一世山河岁月，咫尺天涯你